好，弟弟现在呢要来展示怎么换火车的电池。哇，你的工具箱好多螺丝刀哦。那你要用哪个螺丝刀？用10字的还是1字的？对，就是这个。好，弟弟，哇，弟弟好会用螺丝起子哦。你那个电池是有电的吗？对。好，螺丝起子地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螺丝可以拿起来了。好，那你换下来电池给爸爸，因为电池要回收，它不能乱丢。OK， 你待会装上去，你就先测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电。你不要装上去再测试。这个速度够快吗？够快。真的吗？确定哦，再测试一次。好，盖起来吧。哇，你好熟悉，好擅长啊！哦，你螺丝没有弄掉哎，很棒哦，弟弟。因为这个螺丝是固定在上面的。好的，换完电池了，耶，太厉害啦！你还要继续排下去啊？好，我没有关掉啊，因为你不是要在这里走吗？对。好啊，来吧。哇哇哇，走过头了。